胞被发现干咳、喷嚏不断，2度转头喝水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 我睡眠不够。其实从去年底开始，韩国瑜喉咙状况起起伏伏，还累到打瞌睡。然后他们住在旧金山，行程太多，公开或私人，韩国瑜全都想亲自出席，身体受不了，全靠意志力狂撑，终于喉咙发警讯了。东西卖得出去，非常非常的重要。我觉得这对我们来讲都是一堂宝贵的学习之课。聂所于会隔天声音好沙哑，连韩粉都看不下去，高举牌子要夫人李嘉芬把韩市长关起来，好好休息。好啊，他现在行程好像有一些是那个日韩在排，看可不可以让他礼拜天休息。不等一脚女儿韩冰代打发红包，韩冰跟小编王绿涵公开澄清，酒吧直播韩国瑜没喝醉，没有在另外喝，对，所以应该没有酒醉的问题。我觉得他很清醒，但韩冰也念老爸不顾身体。他是几点睡觉啊？这几天他都很晚了，是刚上任，所以他很执着，希望可以把每一件事情、每一个人的期望都达到。他可能比较没有考虑到时间分配啊、体力上的问题。那我觉得这个是他可能也要再调整，就是可能要开始保养身体，因为他可能以前觉得他自己对自己还蛮有信心。韩冰透露，韩国瑜忙市政，跑行程1天24小时不够用，晚上还超晚睡，加上酒吧直播后饱受批判，压力超大，身体心理恐怕都得好好休养，否则哪里有健康的身体为高雄市民拼发大财？记者高雄综合报道。